国政为第十五届大选推出未来五年的国政工作部署，涵盖稳、保、拼、进四大方向。其中的稳主要包括稳住政治、稳住供应、稳住物价，而保就是要保护弱势、保护生命、保住饭碗。因此，在这份工作部署上，国政设定了多项策略，以稳定粮食供应以及降低物价，为人民减轻生活成本负担。此外，针对长者、女性、弱势群体的福利，国政的工作部署都有着重点的关注以及显著的提升。首先，我们先看减轻生活负担。我们将会落实基本收入自动援助机制。这个机制是什么意思呢？它会帮助收入低于2280令吉的家庭自动的去增加入息。此外，我们当然也没有忘记 M40 群体，这个在我们的财政预算案里面也有说到， M40 群体年收入50000到100000令吉的那个家庭的所得税将会降低 2%。接下来我们要稳定粮食的供应。为了解决粮食供应不足的问题，首先我们要开发6个全新的粮食谷，来增加全国整体的粮食供应。除此之外，为了解决现在的那个年轻人普遍不愿意当农民的问题，我们也会去培训5000名40岁以下的新生代农夫。此外，接下来我们要解决的问题就是废除农产品的入口准证。我们也会强制政府的关联公司 GLC 10%的种植地是必须要用来生产粮食的。接着下来，我们看看提升医疗福利的方面，国政的工作部署会做到什么。我们放眼在2027年，也就是5年之内，医疗卫生方面的拨款会达国内生产总值的5%。除此之外，我们也会建造更多用作治疗传染性疾病以及精神病的专科医院。国政的工作部署当然也非常的关注长者的福利，所以我们会修正乐龄人士的看护法令。我们在未来的5年也将会拨款1.05亿令吉来运营很多的这个养老院和残障中心。除了长者之外，我们对于社会的其他群体也有非常多的这个优惠而且公平的政策。第一，我们每年会拨款1000万令吉来作为残障人士的电召车交通代券，以及之前闹得沸沸扬扬的这个海外产子的那个妇女的权利，我们也会修宪来保障在海外生产的马来西亚妇女，她的孩子也能够顺利的获得公民权。而最后一个，如果一个公司的行政管理层是由多元种族以及两性组成的企业，我们可以给予他减税。我们当然也没有忘了我们女性的权益，所以首先国政的工作部署里面我们就承诺了，如果一个雇主他推行的是职业母亲伸缩性的这个上班制，也就是职业的妈妈他可以非常伸缩的上班，没有一个固定的上班时间的话，这样子的雇主我们可以给予他减税。除此之外，我们也承诺建立全马首间公立的女性专科医院，以及我们之前在财政预算案也有提到的，如果在这段时间里面重返职场的女性可以豁免缴所得税5年。经历了4年的政治不稳定以及疫情的冲击，人民迫切需要的是一份务实的5年的工作计划，而不是无止境的车大炮和画大饼。因此我们期待这份工作部署能够得到全民的接纳，好让国政的团队能够在未来的5年一一落实，携手人民一起前进。